今天我們要聊一個很多人可能從來沒想過的事情。你以為長壽靠補腎嗎？其實不是。你注意看身邊真正活得硬朗的老人，他們都有一個共同點，但不是腎好。我先給你講一個讓我震驚到不行的真實故事。前陣子我在一檔節目裡看到一場比賽，聽上去很簡單，就是吹蠟燭。不是小朋友過生日那樣走進去吹，而是讓你站在一定距離外，一口气吹滅一排蠟燭，看你到底能吹滅幾根。現場先比的是一組醫生，一位院長，一位主任，都是中年人。院長吹得還不錯，主任呢差一些。然後我們請上了第二位挑戰者，一個年輕小伙子，30歲左右，高大壯實，看着就是那種運動型的。但你沒有看到他的对手，那人進來的時候，我们都沒當回事兒，看起來就是普通的中老年男性，個子也不高，頭髮有些花白。小伙子還很客氣地猜，這位應該也就40幾吧。你想，誰會把輸贏當一回事兒呢？一個68歲的老人和一個30歲的年輕人比肺活量，結果還用說嗎？結果呢，小伙子使出全身力氣吹滅了6根蠟燭，老人呢吹滅了10根，10根全滅，沒有一個剩下的。老人的名字叫於德江，68歲，從17歲開始長跑訓練，整整跑了51年。97年的時候，他從天安門跑到懷柔，60公里7小時35分。60歲之前，北京的馬拉松他幾乎場場不落，全程4個小時以內完成。他說他只是堅持跑步，但我覺得這背後有更根本的東西，就是他的肺。因為那場比賽比的不是腿，不是體力，比的就是你那一口氣能有多長、多深、多韌。你可能會問，慧心醫師，肺活量大真的能代表長壽嗎？我告訴你，這事兒有數據。波士頓大學醫學院做過一個長達30年的追蹤研究，他們發現肺活量真真切切可以用來預測人的壽命。你聽起來是不是覺得有點懸？但它背後的邏輯非常清晰，我一點一點講給你聽。我們先講最根本的，什麼是肺活量？你現在就可以跟我一起自測一次。等下我數3、2、1，你深吸一口氣，吸到不能再吸為止，然後對着手機計時器，用最慢最均匀的速度把氣吐完，不是一下子噴出去，是像吹一根很細的蠟燭一樣，把它吐乾淨，看你能堅持多少秒。你試試看，現在做。很多人做到一半就發現氣根本撐不住，越往後越沒力，這就是一種信號。通常成年男性肺活量平均在4000毫升左右，女性在3500毫升左右。如果你低於這個水平，或者年齡增長，但肺活量掉得太快，那就要警覺了。不是說你馬上會生病，而是你整個身體的發動機正在悄悄減弱。你現在是什麼時間刷到這個影片的？我特別好奇，因為很多朋友都在深夜養生，半夜刷到我的視頻。你可以在留言區告訴我，現在是幾點？你是在哪個城市看？比如我就經常在凌晨3、4點還在整理這些養生資料，有時候特別安靜，感覺全世界就我一個人。你在的話，讓我知道我不孤單，好不好？好，我們繼續講肺，到底為什麼它這麼重要？很多人以為肺就是個換氣的器官，吸氧吐碳，對不對？對，但不完全。肺在中醫裡頭有一個你意想不到的身份，全身氣機的總調度師。《黃帝內經》裡講得很直接，肺者氣之本，又說諸氣者皆屬於肺。這句話怎麼理解？我給你打個比方，你身體裡所有的血液都要靠氣來推動，氣走到哪裡，血就流到哪裡，營養就送到哪裡。如果你的氣弱了，血液根本推不過去，堆在肚子裡叫脹氣，堆在腿上叫水腫，堆在腸子裡推不動就會便秘。所以你看到沒有，無論是中醫還是西醫，肺的地位都高得嚇人。西醫裡它也同時是一個巨大的免疫器官，你每天吸入的細菌、微塵、病毒，第一關就是在肺裡頭被清除乾淨。如果肺氣不足，你身體的第一道大門就是敞開的，你比任何人都容易感冒，動不动就出虛汗，天一涼就打噴嚏，夏天吹個空調都能倒下，這些都不是小事，它背後就是肺氣虛了。而且有一個肺虛導致的症狀，我敢說絕大多數人不會往肺上想，什麼腿腫。你身邊一定有這樣的人，下午一按小腿一個坑，半天彈不回來，眼睛早上起來是腫的，雙眼皮變成單眼皮，還以為自己喝水喝多了，但真正的原因是肺在通調水道的能力下降了。中醫有個說法叫肺為水之上源，肺調節全身水液流動，這個功能一退，水往下走，
堆在腳踝、小腿就成了水腫。你去查心臟、查腎臟，有時候指標是正常的，但你忽略了肺氣。我給你一個非常簡單的方法，今天就可以在家測試，一支蠟燭、一把尺子就好。你站到離蠟燭50厘米的地方，把嘴巴張大，不是噗的吹，而是用哈氣的方式，慢慢把火苗哈滅。如果你能在50厘米之外把它哈滅，你的肺活量大概是在3500毫升以上，算達標。如果靠近到30厘米都做不到，你就真的該關注一下你的肺了。很多朋友會說，慧心醫師，那我到底要怎麼補呢？日常飲食有沒有什麼真正管用的？有的，而且這裡面就有一個被李時珍稱為補氣之長的藥材黃芪。你記住，黃芪在補肺氣這件事上，幾乎可以說沒有對手。它有3大原則，你一定要記清楚。第一，要生用，不要炮製過的。第二，量不能太少，太少真的沒用。第三，要堅持，不能3天打魚2天曬網。那麼黄芪怎麼用呢？我分3種情況跟你說，因為很多人肺气虛的表現是不一樣的。如果你屬于氣虛水腫型，一到下午腿就腫，臉容易浮腫的，你可以做黃芪鲤魚湯。鲤魚1條，黃芪20克，糯米30克。糯米先塞進魚肚子裡，用薑把魚微煎一下，除掉腥味，然後跟黃芪一起燉，清水下鍋，大火煮開，文火熬3個小時，每周2、3次。古方用的是鲤魚，因為它利水消腫的能力特別強。葛洪、孫思邈都推崇這個湯，1000年下來的驗證，真的不是開玩笑。那如果你是屬於氣密型的，排便使不上勁，總覺得沒拉乾淨的，我建議你用黃芪配陳皮、火麻仁，黃芪15克，陳皮15克，火麻仁15克，再調一點白蜜進去。這個方子是太平惠民和劑菊方裡的經典搭配，專治老年人氣虛便秘。黃芪補氣推動，火麻仁潤腸，陳皮理氣，讓你的肺和大腸這對夫妻能夠協同工作。中醫講肺與大腸相表裡，什麼意思？就像一個壺，肺是壺蓋，大腸是壺嘴，蓋子堵住了，水就倒不出來。蓋子一通氣，下邊自然通。所以你便秘不一定是火，很可能是你的肺氣堵住了腸道。第3種氣虛的表現就是出虛汗、自汗。你動不動汗就下來了，沒怎麼活動就一身汗，那說明你的胃氣已經守不住了，體表這層盔甲虛了，大門關不緊。你可以試試一個古方，叫牡蠣散。黃芪、麻黃根、藿、牡蠣各6克打成粗粉，每次取9克加30克浮小麥，加水煮開飲用。浮小麥就是那些輕飄飄被風吹走的不飽滿麥粒，專門收斂虛汗。1天喝2回，堅持下來，你會發現那種坐着都濕透衣衫的狀況好很多。講到這裡，很多朋友會想問，那除了吃我還能做什麼？你有沒有發現我們今天分享裡的那位68歲老人，他不是靠吃藥，完全是靠50年的堅持運動跑出來的。但是不是每個人都要去跑馬拉松呢？肯定不是。中醫裡有一套6字訣吐納法，你只要找一個安靜的地方站着都行，雙腳與肩同寬，雙手從腹前慢慢向上舉，吸滿一口氣，雙手立掌向外推出，同時用牙齒縫發出嘶的聲音，輕輕吐氣。你不用大聲，關鍵是氣要長，音要平，6次一組。你每天哪怕只做5、6分鐘，堅持下來就是在給肺做深度按摩。這個功法6字訣裡叫嘶字訣，專門針對肺氣的調理。你早上做效果最好，因為陽氣生發的時候，配合自然的生發之力，肺氣往上走會更順暢。當然晚上做也沒問題，比不做強太多了。所以你發現沒有，從水腫到便秘，從虛汗到反覆感冒，你的肺气就像一個隱形的指揮官。你覺得只是咳嗽幾聲，喘一喘沒啥，實際它已經悄悄在拖垮你的免疫系統、你的循環系統，甚至你的腸道。我們總說人活一口氣，這句話真的不是心靈雞湯，它是最樸素的中醫真理。你去看任何一位臨終的老人，最後停下的不是心跳，是那口氣。補肺就是續命，不是我說的，是幾千年的醫書一字一句傳下來的。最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你吹蠟燭那個挑戰做了沒有？你在50厘米的地方能哈滅它嗎？在做那口氣測試的時候，你能聽到自己吐氣的聲音是多長多穩嗎？如果可以超過20秒，那你的肺氣還算可以。如果10秒都撐不到，請你重新看一遍今天的分享，從湯方到功法，挑一個適合你的，從明天開始試一試。也歡迎你把剛才的自測結果告訴我，你是幾點的狀態？吹滅了嗎？在留言區打出來你的城市和結果。
你會發現，其實不是你一個人出狀況，全中國各個角落都有和你一樣正在關注廢氣、關心自己身體的朋友。我們在一起就不孤單了。我是慧心醫師，我們下期食療指南見。